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看看今天请到的4位情感导师是谁？他们是情感导师周伟老师，欢迎；情感导师严品红老师，欢迎；情感导师寇乃馨老师，欢迎；情感导师于博红老师，欢迎。接下来一起来分享4位情感导师的人生智慧，了解一下他们如何帮助今天的嘉宾朋友走出困惑。来，认识一下这一对。他脾气特别暴躁，动不动就跟我动手，从来都不给我面子。我真不知道到底哪儿惹他了。那我兼职累了，回来发发牢骚都不行吗？让他接我下班这种小事都做不好，这能怪我老生气吗？他老翻我手机，怀疑我，自己却动不动和前男友联系一下，总出去喝酒，加别人微信。这段感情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继续下去了。有请这对情侣，有请。冷先生25岁，来自辽宁，二手车交易，有请。叶女士22岁，来自黑龙江礼仪，有请叶女士，有请。啊，这个有点想象不到啊！这么文弱的一个身体下面蕴藏着那么大的能量，真跟你动手？对，有一次嘛，他来我家找我，碰巧嘛，那时候我正好是在上厕所，我在厕所里打电话嘛，他在外边听，给我打电话是一个大姐。之前我和那大姐是坐飞机出差认识的，就是完全的一个路人的大姐。她知道我是做二手车销售的了，然后她就那天就是咨询我说想买车，然后我就跟人家细心解答问题啊。出来之后她就生气了，问我这人谁呀？我说这就是一个买车的大姐。然后她上来就咵嚓就给我一嘴巴子。那我为啥会误会你啊？之前说好下游戏陪我一起玩游戏的，然后呢，一口气在游戏里加的是3个女生的好友，我哪知道这女的到底是谁呀？是你的真客户，还是说你游戏里认识的女生啊？我真客户也好，游戏女生也好，你也不能打我呀。再说了，我加了13个女生的微信，那不是一口气加的呀，是当时他说要我跟他一起玩游戏，然后我每一局打得好的人我都会加好友，我就说下把一起玩嘛，我从来没有任何交集。他发现了之后，他把手机还给摔了。你心里要是没有鬼，你抢手机干嘛呀？你要是不抢，我也不可能手滑摔出去吧。更有甚者的时候，他还动剪子、动菜刀，干啥？那我当时这么回事儿，他还跟我说你闺蜜长得真好看，如果他俩要是先认识，就没有我啥事儿了。谁都能听出来，我就是跟你闹着玩的话呀。那你当时咋跟我说的呀？你一直都跟我说我太单纯，太好骗了。那你为什么要跟我开这种没有意思的玩笑啊？我就攥着他的手腕，我怕他伤害我。那你说你得使多大的劲儿给我手腕都弄青了，而且不是1块2块，我闺蜜什么全都看着了，然后说就这种男的跟他处还有啥必要啊？这件事儿我真冤枉，我认为无论是他想不想伤害我，他都是一个危险的动作。我感觉我要制止他，但是可能是我身为一个男人，我力气比较大吧，小姑娘皮肤可能比较嫩，我可能就是没有使那么太大的劲，就可能给她胳膊捏青了。然后她闺蜜就看见了，就把什么矛头都指向我。再说了，你自己也都说了，说我拿剪拿菜刀不是说就是吓唬你吗？我哪次说我是真离你特别近了，危害到你的生命了？她说她是想吓唬我，然后确实也没伤害到我，也没真的伤害到我，但我感觉这是个危险的动作，不应该出现在就人们情侣之间发生这事儿。那你要说你天天稳稳当当的，我也不可能说是我无缘无故的就去拿这些东西去针对你吧？你这个是不是脾气特别大呀，姑娘？脾气大都是因为他逼出来的啊，没事就气你，然后你怎么生气，他就往怎么方面去给你演变。不，他不光在行动上伤害我，我感觉他在感情上也伤害我。有一天他上班途中给我打电话说晚上想吃锅包肉，我说那行啊，下班我去接你。然后我想的是什么呢？接他之后，然后我跟他一起去买完2个人一起吃，能吃口热乎的。我就是没把这事告诉他而已。然后他下班了，比我先到地铁站1步，我还在去接他的路上。然后我2个碰面之后，就当着大街所有的人面，就对我大喊大叫，怎么回事？给打电话怎么占线？说是你不说接我吗？到底最后谁接谁了？我为啥跟你喊啊？锅包肉，我跟你提多长时间了？我1个月了吧？
你一直都说，哎呀，那玩意儿太费油了，怎么样，一直都在拖。好不容易你有一天答应我了，我说那太好，今天我下班我就早点赶紧去找你吧。如果你要是说你真的到那个位置了，或者你是第一次触犯的话，我也不可能跟你生那么大气，不是1次2次了。本来我做礼仪工作，穿高跟鞋，一站10几个小时，拎着大包小裹的东西，看不到你人，我不着急吗？给他打电话倒好，占线儿。我去接他的路上，我朋友给我打电话了，那我就想了，你既然说你累了一天了，拎了不少东西，我就没到，我就比你晚到2、3分钟，你在地铁站门口等我一会儿不行吗？或者说等我电话打完之后，你再给我打。没等说完呢，我们2个就在半道见面了，然后就开始给我大喊大叫，就在大街上所有的面，就是一点面子，身为一个男人一点面子不给我留。你平时你那个兄弟每天晚上都是同一个时间段给你打电话找你打游戏。除了这件事儿没有别的事儿，你明明知道给你打电话就是要找你玩游戏，你为什么还要非得要接呢？那你也太霸道了吧！我在接你的路上，我别的事都不能干了呗，就谁给我打电话我都不能接，我必须得是心里全有你，别人管啥我都不想不管不顾了，就接你呗。我也没说行，这件事儿你要是这么说的话，可以算你过了。那你说你是不是答应过我说等我回家我就能吃上饭了？我想的是，我既然先做了，你回家那你想你当时也没有解释吧？你让我解释吧，你那出招吃了我似的，我都不敢瞅你眼睛，我怎么跟你解释啊？而且你说咱俩在这吵架，你就要不说我这么面对你，你面向那边，我那么面对你面向另一边，然后我就觉得你特别不尊重我，我才对你喊呢。咱俩谁不尊重谁呀？在大马路上就因为这点小事你跟我喊，那哪怕你当时有一个态度，你跟我认个错呢？而且我也跟你说，我现在很生气，我累一天了，然后你说的事儿你没有一件做到的。然后我说，哪怕你有个态度，你认个错也行。还用我有态度？我咋没有态度？我不给你道歉了吗？你咋道的歉呢？冲上大马路牙来一句，我错了，行了吧？本来我感觉这不是我的错，我说对不起是出于一个我男人可以说包容你把这些小皮啥，所以我说了一句。后来你也跟我说了，你说你那天你上班一天很累，然后心情也不好。那你心情不好，你不能发泄在我身上吧？你心情不好的话，你也不让我心情好是吗？然后他出来那件事他还特别双标。就是我的手机，他随便看，他翻个底朝天都可以。我碰他手机就跟触碰他电门一样，立马就抢走。有一次偶然间，他不知道去干啥了，手机忘锁屏了，我就是趁机我好奇嘛，我为什么总不让我看呢？我就扒拉扒拉，我一扒拉，他真的出现事了，我就发现他跟他前男友聊天了。他前男友问他喝酒吗？然后前男友就发了一个位置，我说这人是谁？他当时还跟我犟，他说这是我大姨家孩子。我说这是你大姨家孩子？我说我不信，我说我翻朋友圈吧，他不让翻，后来坦白了，说这是前男友。那我为啥说会加前男友微信呢？还不是前天晚上的时候，我翻着你手机里头，你给你的前女友点赞的视频，然后在短视频里头给前女友发那么长一段的话。通讯录里头总共就3个人，一个你的母亲，一个我，一个你前女友。不是，他通讯录里为什么只有3个？这个通讯录我解释一下，现在因为我的生活很简单，我现在基本上手机所用到的软件现在就是这几个，通讯录都是很以前很老套的一种联系方式了。我说实话，我都快1年半载，有些角落手机我自己的角落里我都没翻，我都会忘记那些角落。之前没认识他之前，我跟我前女友还在一起的时候，我给人家我前女友的短视频点赞的时候，那都2年前的事了，当时都没认识他呢。人现在我认识他了，我跟我前女友也断了联系了。男人嘛，大大咧咧的，可能说不那么细心，这件事我就忘记了。他就发我手机，他就把这事给看见了。哦，看见之后你就跟你前男友联系。看见之后人家没当回事儿啊，那你就删了呗。然后他转头睡觉去了，我怎么帮他都不过来，我就怎么报复他吧，这么报复吧。我俩也没说啥，找我出去我也没出去。而且我呢就是那种和前任分手之后还能做朋友的。我觉得他当时说你留着前男友就是说想旧情复燃。那你要是这么说，你那通讯录里有你前女友，我还觉得你是想藕断丝连呢。你就算算，前男友在我列表里面，在我心里也就占几1%的感情，你那前女友可在你那块占1/3呀。怎么算都是你的概率比我概率大吧？你的问题比我问题多吧？我现在连联系他都联系不上，至少你2个还联系说。那你还想联系联系呗？想怎么着吧？你这太欺负人了，姑娘，人家也没联系，你看到2年前的那个点赞，然后就因为这个你跟前男友联系，你欺负人呢你。我当时就是想气他呀，因为当时我都睡着了，你气谁呀？当时我扒拉他了，我说那你要这样式，我跟我前男友联系了啊，那人无动于衷啊。我都没听着这句话，我跟他你想干嘛呀？我当时我就想气他，我想让他过来哄我。
这太欺负人了，你知道吧？我就感觉那是件很小的事，我忘了，他发现了，那我就删了呗，也不是说跟他在一起。那你当时说，那你也别跟你前男友联系了，我是不是也删了？就不说前男友前女友这事儿，你就说你异性朋友非常多，他异性朋友真的非常多。每次我俩吵完架，他无论是什么时候都能立马凑上酒局，就去那些酒吧里喝酒，有男女都有。每次生完气，立马就能凑上酒局，我就很纳闷，这么朋友多到这么个程度。不是，我现在怀疑是说他是为了跟你生气，还是为了凑酒局，所以跟你生气？就是特别巧，而且2次都是同样的人，就是一个是我学姐，然后她所说的异性朋友，其实就是我学姐的对象和我学姐朋友的男朋友。人家俩不能说是当着自己女朋友面过来聊骚我来吧？而且那也不算我异性朋友吧？是不算你异性朋友，但你为什么我打电话你不接，打视我们在外频也不接？面吃饭，在那喝酒，根本听不着你打电话。就跟人间蒸发了一样。你知道，你一个女生半夜堵着气儿跟我走的，去酒吧，去那种娱乐场所喝酒，我多担心你吗？你考虑过给我自那己一个？你现在说担心我，我后来给你打电话，你不也不接吗？我让你来接我，你那时候你咋不说你担心我呢？你不记得当天什么情况吗？是你走了，跟别人去酒吧里喝酒，我给你打了半宿的电话，你也不接，联系不着你。之后我很担心你，但我也没有办法，我真的非常无助。那时候我就找我兄弟了，我跟我兄弟倒苦水。我们2个男的我也喝点酒，本来我也不怎么能喝酒，我也不爱喝酒，喝了2瓶我就喝多了。啤酒吗？啤酒，到时候人家给外边跟男女喝完之后，人家给我打电话了，我喝多了我怎么接？就算我没喝多，当时我就不想接。凭啥我给你打了半宿电话？你怕我有危险吗？有危险，有危险！我刚开始帮你去，怎么非得去呢？我告诉过你很多次了，我说即使咱俩喝的话，我也不喜欢喝家里的酒。我说我喜欢酒吧的氛围，我觉得那边的酒又好喝又不容易上头。咱俩为什么不能去那种地方喝在点？哪喝酒我都不想喝。我是为什么让你在家喝？我是以为你爱喝酒的。我说你爱喝酒的话，既然你爱喝酒，在家喝呗，喝多少都没事，喝多少睡觉非常安全，也不是说担心你。你就非得在家里一口不喝，在酒吧里使劲喝。再说酒吧里那个鱼龙混杂，你一个小姑娘喝那些酒。那你说我那些朋友我也删了，酒吧我现在也不去了。你本身你做礼仪工作的，你每天接触的异性都很多。有一个异性朋友，他有个异性朋友，我感觉已经威胁到我身为一个男朋友的存在了。那男的就是我感觉啊，就条件非常好，可能条件比我好的多，没事就给他发红包，没事就跟他说今天有时间吗？带你去吃饭，带你去商场买衣服。我说这人是谁呀？他就跟我解释。说是他领队呀，还是谁呀？对，算是半个领队。首先，当时给我发钱是因为我应得的，我在他手底下给人干活了。而且他平时给我转说啊，今天辛苦了，买杯奶茶啥的钱我从来没领过。而且你刚才说上商场上买衣服啥的，是第2天礼仪工作要用到的衣服，得看看适不适合我，适不适合明天的场合。他不只找你一个人做兼职吧，他会找很多女生做兼职吧？那我也不可能问人家私生活。我说你平时不会对别的女生这样吗？我也不能这么问人家吧。反正从我的男人的角度考虑，他无事献殷勤，我感觉他就是有点威胁到我的存在，他肯定是对你有些意思。我让他删，他不删呢。我为啥不删？人家说有好工作会介绍给我，自从那次之后，我俩也没有联系了呀。你还好意思提那工作呢？你那个礼仪工作，就算你把这男的删了，我都不想让你继续做这个工作了，因为你如果还继续做这个工作的话，会有下一个这样的男的，好几个这样的男的，我都不想让他做这份工作。你说你不想让我做这份工作，那你咋不想想你自己呢？原来至少在公司你还有个基础工资，现在你辞了5个多月了，是你不是说一点都不干，你那工资一点都不稳定，说不好听点都赶不上我的多。你让我把礼仪工作辞了，那咱俩喝西北风啊，房租都付不起。什么叫你辞了咱俩就喝西北风？那咋的？我不挣钱吗？还说你挣的钱比我多？你一个月才接几趟活啊？咱俩的钱都是放一起花的。那我那个礼仪工作就是接的多挣的就多，接的少我挣的就少呗。那你那个纯粹就是靠运气呀，运气好你就多挣点儿，你要运气不好呢？销售都是这个性质。我从事的是二手车行业嘛，那不就是有客户你卖出去车了你才挣钱吗？你为什么说的不给我点时间呢？那你要是这么说的话，那我还得说件事儿。我前段时间跟我妈出去旅游，她跟我说你要去旅游咱俩就分手。我说那因为点啥？有啥解决办法吗？她说那你一天给我200块钱吧。我给到第4天，我发现我手里没有钱了。然后我寻思跟我妈出去也不，我实习半年多，我也不可能什么都让我妈花钱吧，我就管她要，人家倒好来了一句我都花了。我当时管他要那一天200块钱，没有别的想法。他平时花钱大手大脚的，
下个月他马上交房租了，我先替他保管。我说你去行，你一天啊放我这200块钱，等你回的时候我如数还给你，我替你保管着，这个你去吧。那你现在美其名曰说替我保管，那时候不也花了吗？那时候是因为啥？是因为那时候有个客户正好找我买车，然后到饭点了晚上，我说那饿了吧大哥，咱就去吃口饭吧。我不也是为了这个单成吗？那你那单成了吗？不也没成吗？你要是这么说的话，他一个人1传10，10传100，都知道上你这块儿到饭点一问啊，请吃饭。那你要这么说，你钱不用多挣，你还得倒搭回去不少。你说的话，你说可能吗？毕竟销售这行业就是靠应酬啊，靠人与人的交往。我问你们今天来干嘛呀？来就是我想让他改一改他这些臭毛病，那些火爆的脾气。不改呢？主要是我还没说完，他跟我俩说那么多一大堆对我的牢骚，我还有对他没说完呢。啊，你说。他大男子主义特别强，什么都要让我听他的。他就是说啊，这件事你得听我的，如果不听我，那咱俩就拉倒吧，动不动就这样式的。那你为什么不跟他拉倒呢？这不是还是有感情在那儿呢吗？毕竟在一起1年了。那干嘛老动手老吵架呢？动手纯粹就是因为他气我，我也不是说每次都是说故意去伤害他。行，你来是为了让他听话是吧？对，听话就处下去，不听话就不处，是这意思吧？不，也处。那你为啥让他总让我听你的呀？我至少能让他改一点，我得让他认识到自己这一身的臭毛病啊。在我心里头，我是不想跟他分手的啊。你是什么？你别太大男子主义了，是吧？对，他什么都要求我听他的。所以你们俩今天来的目的，对于都是共通的，叫要求你改变，对吗？可以这么说吧。老师们，你们看看应该怎么办吧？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你们才真正的诠释了什么叫相爱相杀。你们这个日子啊，就是靠抬杠来维持。抬不过了呢，偶尔动动手，这属于你们的这个生活的情趣是吧？你们也别指望大家互相能改，谁也改不了。日子嘛，都是这样凑合着，啊，吵吵闹闹的过下去。因为你们真分了，还真很难找到另外一个能跟你们这么契合的。就通常人来舞台这了，就吵成这样的，就是我们都分了，我们接下来就是要分的，对吧？或者有一方不同意，但从来没出现过这么默契的，就是他们还彼此怀念。对对对，我们不分，我们就是想让对方改变。其实要改早改了，也改不了，你们就接受吧，这就是你们的生活。谢谢老师。嘿，真好！你看人家姑娘也喜欢这个结论，是吧？我们都不改，就这样继续往前走。来，严老师，为什么就要相爱相杀呢？但我不同意这一点啊，我不觉得他们相爱，他们就真的只有放纵自己的感受和情绪，任意的宣泄，完全不知道控制，完全不知道敬畏。无论我们人和人之间关系是友情、是爱情、是亲情，首先一点是要尊重。当你举起菜刀的时候，你有想过这一点吗？这哪是什么爱情啊？男生也一样，你知道他有小脾气、小性子，你还非说什么？哎呀，我要早认识你闺蜜就跟他好了，这能随便开玩笑吗？所以你也对他没有足够的尊重。女生更别说了，动不动就动手，人家接个电话你就要发脾气。如果你们持续在这样的状态当中，彼此依然不分离，只会把你们性格当中那种失控的、偏执的、那种不管不顾的那种状态无限的激发，就会变得两个人越来越不好。爱是什么？爱是相互的成长，让我发现其实情绪失控对谁都不好，让我知道当我情绪来要动手的时候，不对，这个男人是爱我的，我要控制我自己，这才是成长。如果一段感情让我们是无限的退化到我想怎样就怎样，那这一定是危害。既然是危害，为什么还要在一起？所以我特别希望你们分开，去找到更美好的自己，而不是卷在一段这种乌七八糟的感情里，彼此越来越差。所以赶紧分开，让自己好起来。谢谢。谢谢严老师。寇老师，我觉得对于相爱相杀这件事情，我是有话语权的。
因为我跟我老公是有名的相爱相杀，我觉得观众甚至不喜欢看我们夫妻两个你侬我侬，就喜欢看我们两个斗嘴。相爱相杀必须先相爱，而相杀不等于就在相爱，差别在哪里呢？信任感，以及刚刚严老师说的尊重的度。我要吐槽我老公，我肯定不会做人身攻击，不会在大众面前让他丢脸下不了台。所谓的度是，你开的玩笑一定是对方也会笑的，而不是对方会被你激到想要做危险动作的。如果女生想要对方改变，那么妹妹，你用的方法2000%没有效，除了激得他更逆反、更跟你对打之外，一点不会造成这个男人想改变。这样听懂了吗？而且你的一些暴力行为还会让你看起来像一个加害者，以让他跟他的朋友更有理由说，你看看这女人多可怕。没有人会想同情你的，谁叫你要举起手来？同样男生也是啊，你跟在这个台上曾经出现过的那种遇到脾气很差的男友，会惹得老师们呢一顿想要教训女友，完全不一样的。你一点都不弱呀，你大男人的很，喜欢惹他踩线，感觉上你就像在斗蚱蜢，你知道吗？就那种刺他，叮叮叮，他一跳起来你就好开心是吧？我觉得两位都没有对这段过去的1年留下什么好的印象，没什么好的回忆啊。如果还得往下，得想清楚该怎么谈一场相爱的恋爱。相杀找敌人就好了，不用找爱人，明白吗？没有相爱，你们也没这个资格伤害对方。但如果相爱，就更不该伤害你爱的人了，好不好？好，做自己不是伤害对方的理由跟借口。好，谢谢寇老师。来，罗红兄，女生你是做礼仪的，怎么一点都不讲礼仪呢？很显然，你是控制不了自己的负面情绪的。有时候你就是这么不分青红皂白的大发起火的。我们人是情绪动物没错，因为是人，所以我们能够控制自己的情绪，那才为人。你身上的这一种野蛮、任性，甚至冲动，是一览无遗的。当然，他也有错，但是在这样的一种状态下，你使用了暴力，你错的是没有地方了。但是对你来说，你们的这一段情感，我认为你是很苍白、很无助、力不从心的。虽然说爱情能够让野蛮变成温柔，但是它可能对别的男人会，对你不可能。1年的恋爱已经证明做不到，所以我建议您敬而远之，因为这个女生您消化不了，明白吗？谢谢伯红兄。愿意动手随时发火，不是控制不了情绪，是因为瞧不起、不尊重。愿意斗，愿意贫，愿意迟到，也是因为看不上，所以不尊重。两个不尊重的人怎么谈相爱呢？你看不起他的职业，你以为那个职业就会让他变得不正当，你也看不上他的职业，你因为他的职业不稳定，不够养家。你们俩的关系里真的看不到尊重这个词，你尊重他吗？一个尊重自己女朋友的男朋友，怎么可能说，哎呀，你的闺蜜我要是早认识，我早下手，轮不到你。一个尊重自己男朋友的人，怎么会晚一点吃口锅包肉而在街上大发雷霆呢？或者他没有接你的电话就大发雷霆？好好的成长吧。下面的时间留给你们自己，一起进入真情60秒。我知道我自己有很多不足，包括我平时啊，就是爱开一些很低级的玩笑，然后自己脾气也不是很好，加上自己那个收入也不是很高，
但是我感觉我心里真的是有你的，无论是你平时怎么对我，我希望来这的目的就是让你改一改，我还是想跟你在一起的。我会听你的，把脾气收敛一些，但是我更希望你有一个稳定的工作之后，再来要求我有一个稳定的工作。我还是想让你辞掉那个工作。即使辞掉这个工作，也是需要你先找一个稳定的工作吧。谢谢两位，请回吧。来，请关门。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们节目的唯一官方报名热线是0223606301，有情感困惑的观众朋友可以来电咨询，不收取任何的费用，小心被骗。来吧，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请开门。年轻人的浪漫时刻。我们俩在一起1年多了，我男朋友平时对我很细心很好，但是我接受不了他对所有人都那么体贴。因为这件事情，我们俩的关系现在越来越僵持。我希望他对我的好是唯一的。我觉得我的女朋友啊，应该大度一点，不要总是斤斤计较。她总是说，在我心里她不是唯一，我怎么证明她才是唯一呢？我希望她能够真正的信任我。有请这对情侣，有请。男嘉宾小强，21岁，来自安徽学生，有请小强，有请。女嘉宾欣欣，22岁，来自内蒙古学生，有请欣欣，有请。是同学吗？是。哦，是同学哈。对，大学同学。谁追的谁啊？他追的我。今天你要控诉是吧？对，我也想让大家就是帮我们解决一些问题。来说说吧，都有哪些问题啊？在大学期间呢，我们有一次有一个社团活动，然后我们2个人就认识了。后来慢慢的，他就以朋友的形式去接近我嘛，然后慢慢相处下来，我就觉得他这个人其实特别心细。然后我呢是一个独生子女，然后我有很多小的情绪，但是他呢都能及时的去照顾到我一个情绪，然后我就觉得这个人还对我也特别好，也特别耐心，然后我就跟他在一起了。但是相处了差不多1年多的时间，现在呢就是有很多问题，我总觉得就是我们可能是缺少沟通吧。然后现在也面临毕业了，我们2个呢找了实习的单位，是在一家公司，我们是做这个新媒体行业的。我呢是做人事，然后他是做摄影，然后我们呢会有很多交集的点，在上班的时候嘛。挺好。在公司里面，我发现他就对很多人都很好，尤其是女同事，就有一点类似于那种中央空调的感觉。就比如说有一次下雨了嘛，外面他女同事没有带伞，他就直接把伞借给了那个女同事。然后到下班之后呢，我们2个回家的时候，我在楼下等他，他来了之后，他还问我说：“你的伞呢？”我说：“我没带伞。”他说：“你的伞不每天都在包里放着吗？”我说：“我不是让你带伞吗？我今天换了个包，没带伞。”他说他把伞借给女同事了。我们俩那天就淋着雨去坐车嘛，就这件事情就让我心里也很难过。不是，他不是认为你包里有伞吗？你是这么想的吗？对。但是你说你要把伞借给别人，你问一下我呀，你要先保证我们2个都有伞，对不对？你直接就把伞借给人家了，咱们2个都淋着雨回家的。那天我们俩都淋透了，回家的时候，他其实就在公司里嘛，他不只是这种借雨伞这种事情，他还会给人带早饭。我们俩在家吃完早饭之后，他上班还要给人家提着豆浆去上班，把豆浆放在人家工位上，这不太好，对吧？不是，他要是给全部门带，我觉得没什么。那他要只给严老师1个人带，那肯定是有问题的。那女同事呀？只给了某一位女同事。对。这个不对啊，这是为什么呀？我们当时进公司的时候，其实很多人他们对我们帮助是有很多的，包括他刚刚说带伞啊，以及带早点这些事情。当时我是在路上，然后我的同事给我打电话说：“哎，我有没有到办公室？”然后我说没到，他说要帮我带个早饭嘛。
因为我们本身比较小，有很多不懂的地方。平时啊，公司他们一些晚辈会帮助我们一些加班啊，那人家让我带个早饭，我不能说我去拒绝，是不是？所以说是公司前辈要求你帮着带的。新手就是很简单一个事情。其实这就在我们看来就是个要求嘛。来，小子，在没在路上？在路上帮我带个早饭，这倒也没什么。如果这么说，我觉得挺合理的。对的，这没啥，这可不是中央空调。但那我问他的时候，他就轻描淡写的跟我说，他说我就给人带个早饭咋了？他还赖我，觉得我小心眼了怎么样的？行，那我肯定就记仇嘛，你说对吧？对，记仇。还有啥呀，姑娘？因为他是做摄影行业嘛，他为了可以多赚点钱嘛，而且我们现在就是刚毕业，也没有那么多的金钱，对吧？然后我们就是在休息的时候，他会去接一些拍摄，这不是挺好吗？但是努力工作的。本来我们1周就休1天，然后他还要去拍摄，我自己一个人在家，他根本也不陪我。然后我每次说，我说你以后少接点这种拍摄吧，咱们2个现在都上班了，每天都这么忙，对吧？你好容易休息了，咱们也得有一个自己的时间，对吧？对。然后他就一直说，那说我接了，那我能不去吗？怎么样，就说我。别老想着挣钱，女朋友也很重要，记住了吗？明白。这不就很正常的年轻人？关键就是他去拍摄的时候，都是我们这么年轻的女演员，对吧？而且每次有的时候去拍视频呀，包括去拍照片呀，有的那种就需要露肩膀呀什么，然后去拍摄的时候，他还要去给人家整理衣服、提一提衣服、弄一弄妆容，那么近离的，本来他就对别人都特别好，然后他再给人家这样一直弄，那我看了肯定不好受，对吧？因为客户之前就我们会有样片嘛，对吧？他说想要什么风格，我肯定是尽量帮助人去达到画面的一个效果，是吧？我也会遵守人家的意愿，对不对？需不需要我去帮助去解决这些，对吧？一些小细节啊，懂了。然后一些小动作，有时候其实也带你过去了嘛，对吧？都看得到。我还是我说，哎呀，你不在家陪我怎么样？然后他才带我过去。而且他们每次去就是沟通，比如说时间什么这种，他们都会通过微信，然后他微信里面就会有很多就是女演员的这种微信，然后有的时候晚上还会跟女演员打电话。我去看他们聊什么的时候，他就跟我说，哎，我在聊工作，你先自己去待一会儿吧，怎么样的这种。我有去跟他沟通嘛，我说你去减少一些你的这个拍摄量呀，包括说你去拍摄的时候注意一些你的这个尺寸呀，或者是什么。他还觉得我是吃醋呀、小心眼儿这种，然后他说那我就离职。然后现在他已经离开我们公司了，我们2个就已经不在一个公司工作了。然后每次一说起这件事情来，我现在就是我已经不能说这件事情了。我一说这件事情，他就觉得说啊，我已经从那个公司离职了，你还想让我怎么样？难道你不想让我做这行了吗？怎么样？我会去跟我朋友啊、闺蜜啊去倾诉他的一些这种事情，然后他们会从事情里面去总结，觉得说他这个人就是花心吧也算不上，但是就是总是会就不拿我当唯一，就对所有人都一样。这样的话就让我就是他们会觉得我很没有安全感。你有安全感吗？让他们觉得你怎么把人闺蜜都给得罪了？她闺蜜就经常就会给她做一些馊主意，因为我辞职很大就是因为她闺蜜就给到她，就我女朋友她本身就是一个缺乏自己的意见，很多时候没有主见，对别人的意见，她很多时候没有考虑到这个意见能否就是用在我们俩之间，就去直接就把她强加到了自身。她闺蜜就说，哎，我跟公司内女演员就是说也有一些就在自己上调整啊，或者说帮助她什么，然后她闺蜜就说，哎，那你男朋友就直接不要在这公司做。那好，我现在我出来了，对不对？她会觉得是我做什么决定，是我闺蜜她们帮我做决定，都是我闺蜜的意见，根本就不是我的意见。然后她还总说一句话说，我是跟你谈恋爱还是跟你闺蜜谈恋爱？为什么每次事情都是要你闺蜜做主？对啊，为什么每次？其实我也不是说就是我闺蜜说什么就是什么，对吧？就说她辞职那件事情，我自己本身我也是不想让她就是再这样下去，对不对？我跟她去说这件事情的时候，我只是说让你就是以后工作的时候注意一点。然后她还因为我觉得说是我小心眼儿，然后把演员换了，她觉得都是我的原因，其实根本就不是我的原因。我去跟她解释的时候，她就不听，然后她说啊，那我辞职了之后，我一跟她说起这件事情，她还说啊，你闺蜜那前儿说，你看不让我从事这行业，你看现在好了，我现在也辞职了，我也不干了，你和你闺蜜都满意了吧？就总会说这样的话。她其实也有兼职去做演员，
那有时候晚上的时候，就经常性是一天不回我微信，然后有时候甚至晚上的时候还没回来。有一天下雨了嘛，哎，我去接一下他吧，给他打电话，他一直不回。然后我在那个小区门口等他的时候，就发现有个男的开车送他回来，就当时很难受，你知道吗？啊，懂，满腹心情的去想去接他，感觉挺浪漫的。结果怎么被另外一个男人送回来了？对，我那是我出去拍摄，我每天出去拍摄的时候，我要去拍东西的时候，肯定是不看手机，对吧？因为我要去。你现在也拍摄了？我有的时候会兼职出去做这种，就是演员啊这种。不是你不是也兼职吗？你干嘛投诉人家？人家也兼职，你就投诉？那他这种尺度比较大嘛，而且我出去兼职的话，我都是跟他说呀，我要告诉他，我说我要去哪儿拍摄了，拍什么样的、什么类型的，还要去征求他的意见。我说这样的行吧，要不行的话，那我就不去了，是这种。别人送我回来，是因为我那次去拍摄在郊区，然后从那头结束回来之后，都到家都已经11点多了，那时候都没有地铁了。我打车从那边回来，那么多钱，我这一天就等算白干。人家说他们住在这市区，把我捎回家来，然后把我送到小区门口，被你看到了，你还说别的男人送我回家，我不接你电话，说不过他是吧？对，在言辞上面没有你女朋友那么有条理性是吧？就是对待一些小细节的话是说不过他的，对一些道理的话，还是能拿捏的。还能拿捏，还敢用拿捏这个词啊？在一起，你觉得你们俩有那么大的问题吗？到这儿来，就是因为我们大4嘛，就毕业了，其实也想就是我们俩能够走下去，但是其实这些小问题，我觉得如果不解决的话，后面可能会。哎，你们毕业的这个去向啊、目标上面一致吗？我是想去南方，但是他对于去南方还是留在北方，目前有点不坚定。咋想的呀？就我之前我们有聊过这件事情嘛，然后他跟我说要去南方发展，因为我们想还做现在这个行业嘛，南方的话肯定要比这边要就是信息要快一点，然后他说做这一行的话，那肯定也会更好一点。我也没有说阻止他说你不能去做这一行，因为对不对？然后我就说我说可以，你要去南方我也同意，而且我是其实也想跟他去南方，但是我是一个北方女孩，而且我们家是独生子女，我爸妈只有我一个女儿，所以我要去考虑，我以后如果跟你去了南方之后，我怎么去照顾我的父母，对不对？那我父母这边同不同意？我有去考虑这件事情，但是还没有说是具体到应该怎么去做，对吧？首先，我作为一个男生，我觉得我应该去有担当。对于你去南方毕业这个事情，首先我是自己我去解决这个事情，只能说通过我的一些小的方式，对吧？因为我们的职业上有一定重合，所以说我去到那边也可以给到他找到一些合适的岗位。这个不是说我要求你去强加你就是要去南方，让你一个人就什么都没有，什么基础都没有，什么条件都没有再过去，是我去会创造一些条件，让你在那边更适应。你们可不可以就是说，先分开发展嘛，异地恋一段可以吗？但他是说不接受异地恋，不太能接受。为啥呀？因为我觉得，因为我的工作属性的话本身就很忙，平时在一起的时候，其实就时间就很少，就是说2个人能够静下心来去待在一起。那到异地恋的时候，我觉得更难维持了。所以今天来的目的是什么呢？是因为说我们即将面临着正式的步入社会，他要去南方，我犹豫不决跟不跟他去，因为在我看他是一个具有中央空调品质的男人，我有点不踏实，这是一种。还是说，哎呀，我们俩相处的，我觉得处下来就这么回事儿。这个男人，哎呀，正好他现在要去南方了，我想跟他说清楚。我觉得他对我来说，他觉得我不是他的唯一。他不是你的唯一吗？是啊，不就完了吗？这姑娘，那你现在要干嘛呢？你是让我们给你解决，把你变成他的唯一这个问题，还是怎么着？要证明一下他到底是他心里面你是不是到底是唯一呀？你要干嘛呀？就要证明一下呀，对我也好，对别人也好。那我分不清，就到底是我是他女朋友，还是别人是他女朋友？中央空调吧？嗯，有点儿。有一点嘛。
就承认其实对其他的异性也挺好的。但是我觉得是没有情感上的，更多是一个礼貌。就是你觉得你的尺度、分寸和尺度没问题，是吧？对，这是最麻烦的，这可咋办？因为女生的所有不安是来自于感受。你确定你没有抓住过她什么真实的把柄吗？我就只是感受，然后就是感觉上不安全。对。那你觉得他怎么做了就安全？比如说他彻底不做摄影师这份职业了，你就安全了，还是他怎么样就安全了？就他对别的女生和对我要有区别。不是，我听来听去没有，他跟女生我没有听到越界的部分，你知道吗？我不跟着起急了啊！来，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来，周老师，我感觉啊，你对唯一这个词儿啊，它有误解。你是他唯一的一个女朋友，这是一个身份的认定，对吧？但这个地球上你不是唯一的一个女性。你看啊，他对你好，对别人也好，但他每天跟你回家，没有跟其他女人回家。他跟你谈未来我要带你去南方，而没有跟其他女性说我要带你们去南方。这些都是你女朋友的唯一属性，那还要怎么证明呢？远离异性就是唯一啦？不是的，他职业就是这个职业，他是摄影师，对吧？那你包括我们还有很多其他的职业，你比如像美容美发，他顾客很多也是女性，怎么办？那天天给人弄头发呢？他们就不结婚了吗？他们就没有女朋友了吗？你不要用你那种狭隘的有色的眼光去定义唯一，否则你自己陷在里面。还有小伙子啊，你呢，在这个舞台上，我们对中央空调的定义呢，你绝对算不上，功率也不够，所以呢，你呢，多做一点，让你女朋友能够感知到你跟其他异性身上的差异化对待就可以了。比如逢年过节该送花送花，宣示一下。对，你要表现出来，好吧？其他的没什么多好的，有啥问题啊？没问题的。反正我听确实是那个，是不是咱俩这个水准比较低？听听严老师的，严老师一标准比较高。严老师，我总觉得哪里不对。我们才几番交流，就觉得这个男生应该不会是那种所谓的中央空调也好，或者是对你和其他的异性没有差别的，他不是的。就他是那种男生，比如说我在办公室，哎，我看到这个男生比较温和，然后也挺勤快的，我可能也会拜托他给我带杯豆浆，我可能也不会找川儿哥。对他这个和他是不是跟异性特别暧昧或者怎样，我觉得没有太大关系啊，我都能感觉到，你难道不知道吗？你和他交往这么长时间，你没有感受到他其实只是性格好一点吗？一个摄影师帮模特去稍微整整衣服或者凹造型，我也没觉得哪里不对啊。你在这个行业，你不知道这并没有什么越界的地方吗？那你为什么今天反复拿这个去说他？我大概的感受是，这个男生并没有让你感觉到我是真的想和他携手去面对未来生活有可能出现的风风雨雨，我心里是打鼓的。所以我现在要找到10000个他不好的理由来说服自己说，那可能他的这种和我在一起的能量不够。你仔细去想一想，如果你真的对和他相处的未来有不确定，你要直面究竟哪里让你不够满意，究竟哪里让你觉得对未来没有那么多的信心，而不是说扣个帽子说他和异性暧昧不清。你明白我说的意思吗？明白。那你真实的想法是什么？你对他和你的相处有担忧吗？你到底爱不爱这个人？爱。他的职业，他的条件是不是你愿意嫁的？愿意，但是我就是比较在意这种细节。哎呀，那个寇老师来吧。来吧。我败了。星星，你知道有一句话叫防火防盗防闺蜜吧？好，我觉得你这个闺蜜戏太多了，知道吧？当然还得怪你，
没事，什么事情都要把它掺和进来干嘛呢？我是你男友，我也翻脸。我到底是跟你谈恋爱，还是跟你的闺蜜谈恋爱啊？他说你的男友是中央空调，你就认为他是中央空调，那我就问问你，到底是你认识他，还是你的闺蜜认识他？谁相处的，谁谈的恋爱呢？我们听起来他就不过是基于礼貌，在一个女性的这个同事让他顺手带个豆浆的时候，他听了。他也不就是呢，在拍片的时候，基于职业的需求去帮女生调整了一下这个肩带之类的。这除了是个敬业的男人之外，有任何问题吗？好，然后你说哦，可是我就是对这个很敏感，我就是特别在意，他对我其他女生就不能对的跟我一样。你到底是有多没自信啊？你知道世界上任何一个工作都会有女性吗？啊，他不做摄影师，他去做任何一行，都可能有引起拧花粉症或女性过敏症的病，懂吧？啊，自信不是把它拴起来、限制起来，遮上他的眼睛，绑住他的手，让他不接触任何外界的诱惑，你就安全了。自信是能不能提高一点自己的自信跟主见的分数呀？要别人跟你投票说你的男友是不是一个把你看在心上的人？那我们等一下老师都投票一下好了，我们每个人都给他投一票，你就开心了、安心了、有自信了。回去2个礼拜之后，你的闺蜜跟你讲2句，你又崩盘了。我是他，才不要交你这样的女朋友呢。你条件再好，我都觉得根本没有信任基础，谈什么恋爱啊？你现在是怎么样，你知道吧？一直在找各种证据，把他看成犯人。我说过，如果你想证明一段爱情，他是不是不爱你，你再证明下去，他就会不爱你了。你如果想证明他是坏人，继续找证据吧。虽然今天没能说服我们，你总有一天能说服自己赶快逃的。谢谢柯老师。包红兄，女生，她刚才回答您的问题都是真实的吧？那就说明她可能有点招蜂引蝶，但是她没有去理会和故意去触碰这样的花花草草。事实都证明了。有一个问题，您和她接触时间长，还是你那个闺蜜和她接触时间长呢？我。当然，你的闺蜜和她接触多少时间呢？没有接触。那你为什么不相信自己的眼睛，却要相信闺蜜的嘴巴呢？您认为她已经把别的异性对他们的好超过你了，一个那就是雨伞事件。但雨伞事件你是坦荡的告诉他你借给了女同事，对吧？这就是坦荡。如果换一种你说的分出差异，女同事向他借伞，他告诉他为什么借给你了？我女朋友都没伞，我为什么借给你了？你一个女的还问我借伞，你像不像话？你高兴吗？人家会把他当神经病的。我看出的就是同事之间这样的一种友情。那么早餐事件更是同事之间助人为乐，人家让他带份早餐。哦，不行，我有女朋友，我怎么可以给你带早餐？对，你什么东西？而且我告诉他，我的豆浆只可以给我女朋友喝的，我只能给我女朋友买豆浆，你不可以。你太无趣了，一个女生怎么向我提出这种要求呢？你像不像话？我是男的耶，你明白吗？你明白吗？这对于你到底有多么没礼貌？对呀，你看，对你是掏心掏肺，对女同事是狼心狗肺，好不好？同事背后说这个人有病哎。所以在这个问题上，我们大家清一色的都看出问题出在你身上啊！你自己没有主见，不够坦诚，也不够自信呢。如果你们2个人一同去了南方，千万不要在一个单位，否则他会旧病复发的，明白吗？好的，谢谢老师。我是觉得你们不适合在一起。
是不是对你真心？来，请关门。欢迎大家登录优酷视频收看节目的完整内容。来看看这对年轻朋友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吧，请开门。来，接下来的时间，我们一起来见证属于这位年轻人的浪漫时刻。各位，谢谢。接下来有请我们老师进入到京云中央厨房，让我们一起走进爱情保鲜剂。有网友提问说呀，老师，我妹妹经常和我母亲吵架，有时候呢，我也会和母亲吵架，家人之间呢，没事儿都会生事儿，互相伤害。每次吵完架呢，心里都好难受。我现在很怕我的妈妈，和我妹妹聊天呢，都是胆战心惊的，怕我妈来偷看。自从我怀孕之后，好像和她就成为了陌生人，再也没有以前的感觉了。我该怎么办？首先，我觉得你应该关注一下你的母亲是不是已经进入到了更年期的这个阶段，因为女性在更年期之后呢，她的情绪也会有很大的变化，如果严重的话，会引起更年期抑郁症。其次，你刚才提到你也在怀孕的阶段，那么怀孕时期也是女性一个特殊的阶段，也会把情绪放大，所以在两个特殊阶段相交织的时候，难免会有各种各样的摩擦。别着急。